这部电影是发生在1996年的真实事件。当时2个商业团队共同攀登珠穆朗玛峰，一个是来自新西兰的罗布带领的冒险顾问队，另一个是斯科特带领的西雅图疯狂山峰队。想要登陆到珠峰顶端，每人都需要穿越这条深不见底的冰隙。曾经有19名登山者在这座冰雹中不幸遇难，他们需要在1个月的时间内做到3次半的登山体验，以此锻炼身体适应高海拔的稀薄空气。一旦发生脑水肿或者肺部积水，那后果将不堪设想。很多登山客因为遇到低温症现象，在海拔8000米的位置严重缺氧，从而脱掉衣服，并且逐步失去活动能力，最后直到死亡。即便如此，他们每人都对挑战珠峰充满了信心。在珠峰大本营集体合影留念后，2支团队便开始了这场生死之旅。当到达第2营地2万多英尺的高度时，只要登山客出现身体不适，就必须无条件服从下山，因为后面不但地势险要，还会随时面临各种突发情况。所幸在罗布队长的帮助下，总算是有惊无险。当他们到达第3营地时，很多人已经累得精疲力竭。更加恐怖的是，珠峰大本营这时传来噩耗，根据天气预报，一场暴风正在悄然转变方向，很有可能在2天之内到达珠峰。队友希望他们停止攀登，立即返回营地，但罗布却不以为然。It's a weather forecast, Helen. The mountain makes its own weather. We're keeping an eye on it. 没想到罗布的这个错误判断，彻底改变了他们的命运。第4营地是攀登珠峰之前的最后一个营地，距离顶峰只有1000米的高度。他们接下来就要到达南澳，这个地方被称为死亡地带。就在深夜，狂风戛然而止，周围变得格外寂静。Be ready in half an hour. We'll have a 2 p.m. turnaround. Let's climb this thing. Okay. 罗布的团队只休息了几个小时，便开始继续攀登。如果一切顺利的话，他们再有12个小时便能到达顶峰。此时身处第3营地的疯狂山峰队，在斯科特的带领下也开始了启程。但是凌晨4点多，来自德州的贝克出现异常情况，他的眼睛在几年前做过手术，现在眼前一片模糊，根本看不清任何东西。在罗伯的劝说下，贝克只好停下休息，等待返回的队友一起下山。就这样，他们继续行走在悬崖峭壁，但凡稍有不慎，就会跌落万丈深渊，并且随着体力上的差距，大家也逐渐拉开了距离。有些人的身体开始发生强烈不适，抑制呕吐，也有一部分人因为氧气不足，再加上体力上的严重透支，他们不得不选择放弃。而剩下的人也只是依靠仅存的力气勉强前行。最后在中午1点多，他们终于到达世界第1高峰。来自日本的公子如愿以偿，终于完成攀登世界7大高峰的最后一座山峰。罗布第一时间向珠峰大本营传来喜讯，大家每人都举手欢呼，激动万分。斯科特的团队紧随其后，也陆续到达峰顶。可就在下山途中遇到正在奋力攀登的道格，不论罗布如何劝说，对方始终要坚持继续攀登。Right here, man. It's right here. I'm not coming back next year, man. It's my last chance. Let me do this. Okay. Please, Rob. Let's do it. Let's get it done. All right. Come on. Thanks, man. 无奈的罗布只好冒险陪着体弱的道格再次登顶。如此一来，罗布在体力上就会面临巨大的挑战。直到下午4点，罗布搀扶着道格终于到达顶峰。此时山谷中乌云密布，一场特大风暴即将来临，而2人丝毫未察觉到危险，还一直拍照记录下美好的一瞬间。珠峰大本营的工作人员发现恐怖的一幕后，慌忙拿起无线电联系对方，但所有的事情并不是想象中的那样完美。在发现道格的氧气瓶即将耗尽时才得知，由于疏忽大意，他们当初并没有在南峰放置备用氧气瓶，没有氧气，已经精疲力尽的道格不可能活下去。同样的事情也发生在斯科特身上，他所带的氧气也已经用尽，情况一时陷入困境，即便有人上去救助，至少也需要2天的时间。正所谓远水不救近火。而罗布在鼓励拖拽道森的同时，无形中也消耗掉他仅剩的体力，并且随着狂风暴雪的来临，大家顿时变得寸步难行。不管罗布如何奋力拯救，最后依然发生了意外。
征服珠峰是多少攀登者追求的梦想，同时又是多少登山客的葬身之地。这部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震撼到亿万观众的心。他们在下山过程中遭遇暴风雪的袭击，很多人因氧气不足和体力的严重透支，陆续倒在冰天雪地，在零下几十度的气温下一动不动。当同伴冒着生命危险返回，为困在南风的罗布送来氧气瓶时，没想到开关早已结冰，根本无法打开，两人只能彼此抱在一起，互相取暖。凌晨3点，珠峰大本营已经乱成一团，目前有13人依然被困在山上，但由于信号问题，他们根本无法联系到任何一个登山者。而罗布的队友由于低温症出现了幻觉，最终发生了不幸。同时，从第4营地冒着生命危险赶来的同伴，也只能依靠自己仅有的力气救走队友，他们别无选择，已经用尽所有的体力。天亮后，罗布居然奇迹般的活了下来，但他的手脚几乎冻僵，完全失去了知觉。大本营得知消息后格外激动，他们一直安慰鼓励罗布，不过很快传来坏消息，由于暴风雪过大，搜救队根本无法攀登，他们只能留下热茶和氧气瓶，然后返回。束手无策的大本营只好联系罗布的妻子，或许妻子可以给罗布带来巨大动力。Can't wait for you to come home. Sarah. Sarah? Yeah. Yeah, Sarah's good. Will you call that for me? Yes, I will. I didn't think you were gonna get to me yet. I'm so sorry. 怀有身孕的妻子一直不停地鼓励罗布，他会和女儿一起等待罗布的归来。唯独感到庆幸的是，经历一晚折磨的贝克居然奇迹般地醒了过来。朦胧中，他似乎看到自己的孩子，在强大的求生意识下，贝克咬着牙缓缓站起来，最后踉踉跄跄走到了第4营地。故事的最后，其他人陆续返回珠峰大本营，而罗布的遗体仍然和其他遇难者一起留在山峰。这是带领西雅图疯狂山峰队的斯科特，还有他的队员安迪，以及罗布团队的道森，还有征服世界7大高峰的公子，他们5人全部遇难。贝克虽然侥幸存活，但也因此失去了鼻子和双手。罗布的妻子在同年7月生下一个女婴，按照丈夫的遗愿取名为莎拉。这是罗布的冒险顾问队在1996年登山之前的照片，也是唯一的一张合影。